这是粉丝15年前花200万买下的雷克萨斯570，仅仅行驶了46万公里，也是陪伴粉丝从风花雪月到一无所有，再到东山再起。身边人换了一批又一批，但唯独他没有变。可是这台车已经老去，底盘锈蚀胶套老化，一直行驶在路上，发动机漏油漏水，动力大不如前。车内老旧有异味，早已经没有了新车时的感觉。粉丝看到我们翻新老车非常专业，板车到店送来进行全车大整备，让这台当年的100万豪车重回巅峰，恢复准新车状态。视频最后会公布翻新价格，先拆个干净。内饰全部拆空，有很大的胶皮味，车壳分离，螺丝快锈断了。哎呦我操！胶套全部老化锈蚀变形，先好好给洗个澡，全是泥土，洗完油耗能不能少一个？青春的公车越过荒野和山坡，追逐少年的梦想，做最自由的光。理想的模样，身着朴素的衣裳。发动机上面全是油泥，之前肯定是高温过了。调出发动机，开始分解。进气道全是积碳。我们翻过山与晚霞，去寻无人知晓的花。你啊，在黑夜别害怕。看这颜色，不用多说啥，继续拆吧，胶条都变脆了。水道都堵死了，发动机肯定高温。追逐少年的梦想，做最自由的光。理想的模样，身着液压托也施压了。翻过城门与高墙，走最自由那一趟。你啊，且那风月，两边都是同样的结果。油底全是油泥，活塞也全废了。发动机拆解完成，缸壁都拉上了，超声波清洗，把底盘拆干净。最热烈的年华，你啊，且那风月海峡，一路坎坷总要去经历它。我们翻过山与晚霞，去寻无人知晓的花。你啊，在黑夜别害怕，萤火与光做沿路的灯塔。我们风作伴梦作马，追啊迎啊最热烈的年华。
底盘拆解完成，发动机超声波清洗完成，所有配件摆放整齐，该换的全部换新的。下面开始在恒温无尘大修间，1人1机发动机组装。现在正片开始。那里空气充满宁静，雪白明月照在大地，藏着你不愿提起的回忆。双轴扭紧机同步扭紧，主机厂模板设备，自动定位螺丝，螺栓标注防漏点。原厂维修手册，定扭电枪一步到位。活塞专用工具。将往事重提，只是心中枷锁才能解脱。机器人打胶。这是无纺布。好嘞。空气充满宁静，雪白明月照在大地，藏着你最深处的秘密。或许我不该问，让你平静的心再起涟漪。只是爱你的心超出了界限，我想拥有你所有一切，应该是我不该问，不该让你再将往事重提，只是心中枷锁该如何才能解脱？或许我不该问，让你平静的心再起涟漪，只是爱你的心超出了界限，我想拥有你所有一切，应该是我不该问，不该让你再将往事重提，只是心中枷锁该如何。发动机组装完成，大梁锈蚀严重，我们直接更换拆车的，进行翻新。
想回首的时候，爱情终究是一场空。谁说我俩的过去尽在不言中？别忘了我曾拥有你，你也曾爱过我。大梁胶套全部换新。对车内进行隔音除臭，原车异味的指正胶全部清除，打扫卫生。别说我俩的世界有太多不同，就说你已经忘了我，你就要离开我。防火墙也是异味来源，一块处理掉。防火墙重新做隔音。从来没有过，还是消失在我心头。谁曾经提醒我，我的爱没有把握，就当我从来没有过，还是忘了你。这样的效果就非常好。全车漆面进行重新喷涂，全部采用巴斯夫鹦鹉447漆，增加漆面的亮度和硬度。分别喷涂3遍。车壳底部喷涂底盘装甲。内饰件全部清洗干净。开始回装。车内泥土清洗，全车铺隔音，再来一层高密度细面，上喷抽漆，连车地毯清洗干净。够干净吗？车壳底盘结合。又一台老车迎来新生，这台老车翻新共花费12万。来听第一次启动。点赞关注下期。